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杨师傅。最近遇到一些很多的烦心事啊，至于是什么烦心事呢？就是呢，我最近有做一支影片，就是去一个朋友家拍摄了一支影片，叫做鸭肉香肠没错。然后呢，可能碍于这个背景杂音比较大，所以我的剪辑软体很难去识别。不论我使用了快影，使用了剪映，使用了像现在最夯的 Gemini 还是 ChatGPT， 识别不出来。Gemini 最强的 Gemini 都识别不出来。算了，没有关系，我现在就是纯手工上那个时间轴，纯手工上字幕。我已经好久没有这样的感觉。我上次这个感觉好像在国一，但那时候也只是顶多剪个5分钟的影片，我这支影片有半个小时。没有关系，好不好，各位观众，晚一点看到吧。那我们今天就来聊聊帧率。大家现在正在看到的这个东西，我们都知道叫做影片。那不论是电影还是短影音，我们都逃不开一个数字，那就是帧率。那这个概念有时候蛮让人头痛的，在相机或是手机设定里，常常会看到各种奇奇怪怪的数值，像是24、25、30，还有23.976，甚至29.97。到底这些奇葩数字是怎么来的？要理解这件事情，我们不能只先看设备，而是要先看看我们的大脑。第一个要提到的名词叫做视觉暂留。当人眼在短时间内看到一系列微小差异的画面，因为影像会在视网膜短暂的停留，大脑处理后就会把这些连续的画面拼凑成动态的影像。那画面要多快才算流畅呢？伟大的发明家爱迪生曾经提出，最舒适的帧率不该低于46。低于这个数值，眼睛会不舒服。但如果真的1秒拍46张，制片可能就要大哭一场。因为早期的底片非常的昂贵，为此大家只好降低格率来拍摄。虽然动作连贯性勉强及格，但过片时不断插入的黑影闪烁感让人完全无法接受。这时放映师想到一个奇招，利用双叶片或3叶片快门，让同一个画面重复闪烁放映，这样不用消耗更多的底片，就能提高实际的放映格率，解决降低闪烁造成的不适。当时的默片大多是用1秒16到18帧来记录，透过3叶片快门放映时，就能达到接近50帧的效果。不过以前放映就是靠手摇，速度不稳，很难固定格率，手摇帧率大约在12到40，直到后来有了马达驱动，才稳定在18帧以上。然而，这种随性的播放方式，在有声电影出现后，迎来了变革。这声音的加入是电影史上最关键的技术革命，因为一旦播放速度改变，声音就会失真变调。于是，在1929年，电影行业标准被定在24帧。为什么偏偏是24？这主要是为了声音的品质。以前的声音是以光学来录音的，记录在底片的边缘。如果1秒低于24帧，音质就会严重的失真。为了保留更多的声音细节，必须维持在24帧以上。那为什么不选别的数字？这是数学的问题。因为24帧很好被整除，可以整除2、3、4、6、8，这样剪接师就能轻松的算出半秒是12帧，1/3秒是8帧，1/4秒16帧。那为什么不用30或32呢？虽然这些也很容易被整除啦，但前面提到的底片真的很贵，所以24帧就成了标准，也渐渐变成大家口中的电影感。
那随着电视机的发明，产生了全新的电子帧率，24帧其实不算是极度的流畅，有点卡，对，蛮卡。而且电视荧幕主动发光的特性会让闪烁感变得更明显。于是工程师发明了2种在电视上呈现的画面的方式，也就是逐行扫描与隔行扫描。逐行扫描是把每一帧画面由上到下一行一行扫描出来，隔行扫描则是把影像分成奇数行与偶数行2个场，快速交替让大脑以为看到了完整的画面。在电视的规格中，英文的 I 代表隔行扫描， P 代表逐行扫描。比如说 1080i60 是隔行扫描，每秒60个半帧，而 1080p30 是逐行扫描，每秒30个全帧。前者牺牲细节，换取流畅不伤眼；后者细节丰富，但流畅度低，看起来容易眼睛疲劳。当时的频宽不足以支撑传输60个完整的全帧画面，这就是为什么小时候在阿嬷家看老电视的时候，画面一旦动得太快，就会看到锯齿状的撕裂感。这就是隔行扫描的缺点。像网络传输影片，千万别再用 I 格式了，老老实实的用 P 逐行扫描 1080p 就是这个意思。为了消除电流与电视讯号因为频率不同产生的杂讯，美国工程师把萤幕更新率设定成与美规交流电60赫兹一致的数值，也就是对应隔行扫描的60与逐行扫描的30，这就是30帧的由来。但当时彩色电视的出现，事情又变得更加复杂了。色彩讯号必须塞进原本的黑白电视讯号，频宽里让有钱人看彩色电视的同时，旧电视也能继续看黑白画面。但新加入的色彩讯号很容易跟声音产生干扰，导致画面扭曲或出现杂音。于是工程师想出了一个办法，把画面的格率缩减1/1000，避开2者之间的讯号冲突。因此彩色电视的帧率从60降到了59.94%， 30降到了29.97%，这就是小数点由来。这个标准被称为 NTSC。那台湾跟美国、日本一样，都是采用 NTSC 的规格，所以我们在这里的室内灯光可以帮忙配合60赫兹的交流电。如果你在台湾用25帧拍摄的话，那快门速度如果没有对齐，画面就会出现严重的灯光闪烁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去欧洲啊、去大陆拍摄时，如果忘记切换系统，拍出不对应的格率与快门，素材就会全部毁掉。所以，那么25帧是怎么来的？就要提到1963年，德国德律风根公司向欧洲推出了派规格 PAL， 它解决 NTSC 的干扰问题。同时配合欧洲50赫兹的电力，采用每秒50场交错扫描，也就是 50i 与 25p。大陆、欧洲以及澳洲都是采用派制式，所以他们用25帧很合理。但在台湾，除非你有特殊的需求，不然就用30或60，会帮你省去很多频闪的麻烦。虽然24帧沿用了100年，但现在也有导演尝试提高电影的解析度与帧率，减少动态模糊，来创造流畅感。毕竟格率越高，画面也就越流畅，感觉也更接近现实生活。现在的技术已经能制作出 4K 120帧的电影，像是李安导演执导的比利·利恩的《中场战士》，还有《双子杀手》。不过高格率电影的观感真的是见仁见智。以我个人的体验来说，虽然画面流畅到令人震撼，但看的时候总觉得不太像在看电影，反而有点像在游乐园观看模拟体验的区的那种宣传片。所以技术进步固然是好事，但艺术的理解还是很主观的。难道我们真的想在荧幕上看到毫无保留的真实细节吗？我觉得电影是一种逃离现实，带点不真实与不流畅的感，其实也是它迷人的地方。也许是因为我们这一代看了太多24帧的内容，但下一代看着高格率长大，
说不一定会觉得那样才有所谓的电影感，谁知道呢？感谢大家收看本期的影片啊，只有这种影片呢，我的脑袋会动很多，我花了很多的时间雕琢细节，希望这支影片有帮到大家。如果喜欢的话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啊，对哦，这60帧哦，没有很顺，很顺对吧？